后来有一次特别有幸的一次，就是，中央电央视不知道有个什么晚会来着，让我们俩唱歌的时候，突然给了我一个《我为祖国献石油》，给他给了个《美丽草原我的家》，后来两个人唱了突然唱，哎，唱了，哦，让您唱《我为祖国献石油》我为祖国献石油，我唱。那个美，我的美丽才我的家，他唱。哦，那您给我们唱两句吧，我们听听这美丽。你还记得词儿吗？大概。美丽的草原，我的家。风吹绿草遍野花。咱们石油工人多荣耀，头戴绿盔走天涯。